呀呀呀呀！哎呦喂！腿太长，所以打结了吗？这是，就腿长到了打结吗？哎呦，结你结什么？解开我。打结，结什么？解开我。我是真的不知道还有什么是周深不会的。24年内娱最受期待的大型音综音乐原计划高开暴走，但情理之中意料之外的是，一个汇聚了华语乐坛老中青三代顶级唱将的舞台，唱到最后还是成了周深的神级现场。在播出8期节目中，周深就获得了5首金曲，他的每一首新歌经过他演唱的打磨后，真的又上了一个新高度，让人过目不忘，而且好听又朗朗上口。之前说周深每上一个音综就征服一个大佬还是保守了，这次音乐原计划各位大佬直接是成了深深的小迷弟啊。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音乐原计划开播至今周深造就的那些神级现场。果然如今的周深就是音乐收视率最强有力的保障。音源出舞台，周深歌剧唱腔张力拉满，演绎沉默的羔羊，独特声线深情演绎，音乐之中写满故事，嘹亮高音一发入魂，一开口就是 next level。 稳定开大的周深给大家一点小小的震撼，沉默让人变成羔羊，躲在暗处不声张，你爱让人变成阿郎，践踏在众生之上，耳语没有常规泪光，谁也不能替他眼中无光，世事无常，穷极一生在奔忙，这张面具披上伪装，难道继续演高尚？多嚣张，刺破黑夜的光，终将会照亮这满纸荒唐。颠倒之间，周深身影颠倒，声音相随，婉转柔和的低音，磅礴浑厚的高音，两种音域切换自如，随心演绎，随音而动，感受极限拉扯之间直击灵魂的力量。颠倒的话要颠倒的说，颠倒的歌颠倒的唱着，颠倒的灵魂颠倒的佛，让灰色勾藏着沉默是保护色，灰闪的世界未闪的火，心中的枷锁没有颜色，所谓抉择截然相反着，灵魂肆意拉扯。唱腔的风终于还是吹到了周深身上，等你深深大胆尝试解锁舞台新招式，复古风格搭配天籁嗓音，让人情不自禁跟随音乐扭动。谁被周深的只字不提打动了？是否你的脑海也浮现了一个只字不提但挥之不去的身影？空灵吟唱，穿云波雾，别样的抒情演绎，动人的真情流露，一人无缝切换两种风格，爱与分开的极限拉扯，反差感爆棚。可爱的你还给我一只字不提，仿佛和你从未有热烈的经历，初恋的将就一切回避，此刻的你还是否会想起曾经那些过往，还是否复活在你回忆、曾承受科技的你在哪里。周深唱英文歌丝滑流畅，沁人心脾，这首麦周深将慵懒自由浪漫的氛围感画面感拉满了，好像在午后喝着咖啡，品着甜点，听着小提琴曲，又好像日落时分在海边喝着红酒，看着夕阳铺洒在海面，太好听了，太美了。There's something I feel right, don't be so paranoid, you always firefly, it's getting me annoyed, I never said I'm yours, not looking for commitment, let's just have some fun.Show me
治愈唱腔一出，静静聆听让人深陷其中，瞬间让人更加 emo 了。时间抛弃我，那个时候我是不是要了这封信的生活，当时间没有我，可你突然想起我，那时候让这首歌陪伴你的生活。风这首歌旋律悠扬，歌词深刻，周深的演唱充满了感染力，他用自己的歌声讲述了一个关于囚禁与自由的故事，让人听得如痴如醉。声音总有一种魔力，能将歌曲演绎出独属于他的味道。与周富坚创作的《荒芜之地》一首讲述北漂心路历程的歌曲，周富坚在中唱出了迷茫和挣扎，而周深却用他清澈的嗓音将歌曲演绎出一种冲破困境的坚定和希望。看过现场，对，更想跟谁合作是吗？没事，可以伤害我，没关系。其实，二，我一整首歌都要放完了 ，OK， 完事了。请周深摘掉耳机。哦，结束了是吗？我都快听到尾奏了。因为从小听你，我天哪！没有没有，就是因为我的，谢谢你，我很多细菌老师的歌。谢谢。但是我没有跟细菌正式唱过歌。对，我们没有。就是我其实好像在座所有老师都没有那种就是正儿八经的合作过。是的。先追寻我的回忆。老师他们排挤我。哇，天哪！整套制导点。好累啊。卧底。还有歌红还是人红？哎呀，歌红还是人红？我知道了。我们当然希作为歌手当然希望歌红，但很多时候歌红大家因为那些歌记住那个歌手是非常非常少。其实人红了，他所有东西会更好的去表达一点点。对啊。歌红还是人红，选吧。红了会有很多很多歌，但歌红了不一定你有很多很多歌。就是怎么说？